大家好，我是阿烈，欢迎收看《独自去食面》。今次又来到 Man Shaw 旗下的拉面店，咁呢一间就是 Man Shaw San Francisco。咁呢一间 Man Shaw San Francisco 就是一间逆输入的铺头。咁咩叫逆输入呢？咁就是一间由外国开翻过嚟日本的铺头。呢、这、一个 Man Shaw 集团的创立人庄野先生就尝试拎翻佢喺美国嗰一边的拉面店的 menu 翻嚟卖。所以呢一间拉面店的口味应该是比较创新少少噶。咁行翻嚟呢一边就可以望到个 menu 噶啦，系可以望到有唔少嘅选择噶啦。而隔篱就仲有一部自动售票机，呢一部机只系收现金。呢、这个情况系有啲奇怪嘅，因为之前介绍嘅洋拉面 Man Shaw Tokyo 已经系全部改晒做 cashless 噶啦。而呢间 Man Shaw San Francisco 喺塔贝洛嘅分数就系 3.71， 呢个分都系相当之唔错噶。呢一间铺就系位于新宿站南口嗰一边一个商场，叫做 Mi Lotto。望一望呢间铺嘅自动售票机先，呢间铺提供9款拉面，非常之多，有3款鸡白汤嘅，就有白松露香鸡白汤、柚子香鸡白汤同埋抹茶鸡白汤，另外仲有盐拉面、酱油拉面、和牛担担面、素食者版本嘅担担面同埋素食者版本嘅担担捞面，而最后呢一款就系白松露香嘅冻粟米面。由于我今次系为咗呢一款好少见嘅抹茶鸡白汤而嚟，所以就揀呢款。咁揀完拉面之后，仲有好多嘢可以揀㗎喎。呢一版就好奇怪嘅，唔知点解会有啲和牛咖喱呀、沙律之类嘅选择。喺拉面店係非常之少见。喺呢一版我就决定加一隻完整嘅味肉150英同埋特製 TKG。座位会有呢一类嘅吧台位，咁就係高台高凳嚟㗎。然后背面就会有呢一类嘅二人座，即係四人座。吧台位座位嘅格局大概就咁上下。空间感係非常之阔落，而且台面係好简单，望落去好舒服㗎。在厨房那边还挂了这一块布，美国西岸的拉面。我点的抹茶鸡白汤拉面送到了，咁就望下咩料先。最先就望到和牛，然后左边就系预先切开咗个蛋，上面就有啲炸牛蒡丝啊！大家望唔望到啊？成碗嘢好满噶，满到就嚟写咁嘅款啊！之后就滗个汤嚟望一望啦。哇！呢、这个汤咧系真系完全系绿色噶，滗起上嚟嗰个质感真系好似滗紧抹茶咁样啊！而呢一个质感真系几厚身嘅。呢款汤俾到我嘅感觉系几浓厚，而且滗汤嗰阵系望唔到个汤里面有油噶，所以呢款真系要试下先知咩料啊！之后就夹个面嚟望一望啦。从粗幼上去判断嘅话，呢一款面就似系细面，或者比细面再粗啲咁多啦。而呢款面系一款直面，形状就系四角形，咁同 Man Shaw Tokyo 嗰款洋拉面嘅面有啲似。不过呢款面条应该就冇用到全粒粉面粉去做啦，因为表面上系望唔到明显一点点。之后望下呢一块英式虾牛肉制法嘅和牛，呢块肉就似系大髀肉嚟噶。因为系冇咩脂肪嘅，个卖相系几靓仔噶，啲肉系粉红色，而厚度就系属于偏薄少少啦。之后望下笋嘅部分啦，一望到呢啲笋，我嘅感觉就系掂啊！因为我个人就系比较中意呢一类嘅粗笋，呢啲粗笋纹理清晰，夹起上嚟又唔会成条弯晒，所以系俾到我一个相当之唔错嘅感觉。之后就望下呢一啲炸牛蒡啦，呢啲炸牛蒡好薄啊，一浸汤就淋晒噶啦。然后望下呢一只味肉，蛋黄嘅状态还可以噶，未去到全熟，仲有啲半透明嘅状态。而蛋白就系明显上晒色噶啦，非常之够色，而且表面都冇咩明显凹陷或者系裂纹啊。最后望埋呢一碗 TKG， 呢间铺系俾纯蛋黄。而饭上面仲铺咗芝麻同埋葱，而下面嗰啲汁水就唔知系酱油啊定系葱油。呢碗面同埋个饭我都清晒啦，咁就分享下我食完嘅感想。咁就先讲下呢款汤啦。最初呢款汤俾到我印象就系、是、哇绿油油噶，应该充满住抹茶嘅味道啦。不过饮落去嗰下个反差好大，系一个好扎实嘅鸡汤味道嚟噶，鸡嘅咸香味比较强啦。仲会带少少鸡嘅甜味，所以净系鸡嘅味道喺个层次感都算系丰富嘅。先会有咸香味，之后再嚟少少鸡嘅甜味。而呢个鸡嘅甜味系有佢嘅作用噶。呢碗汤啊绿油油，咁佢啲抹茶粉就唔系色素嚟噶，系真系落啲有抹茶味嘅粉落去噶。亦都因为鸡嘅呢一个少少嘅甜味，就可以强调翻喺饮汤嗰阵收尾嗰一下个抹茶香同埋嗰一种涩味，令到饮汤嗰个味道特别咗好多。因为鸡汤配抹茶呢个做法喺坊间嘅拉面店真系少之又少，而且呢间铺喺平衡度方面嘅拿捏系非常之唔错嘅，真系可以话到俾我听，就系一个鸡白汤先系主角，抹茶系负责做一个装饰去收尾，增加翻喺味道上嗰个层次感。呢一点我系几中意嘅，因为抹茶呢样嘢系唔会喧宾夺主，而呢款汤嘅质感就真系偏厚身少少，不过饮落去又冇咩油腻嘅感觉，成个感觉都系顺口舒服，而且汤嗰个量咧真系足够啦，系满到写咁滞噶啦，所以将呢个汤饮晒系真系 feel 到饱嘅。我认为呢款抹茶鸡白汤系相当之唔错，特别之余嘅味道都系好噶。之后就讲下呢一款面啦。
呢一款面条系有嗰种 Mansour 集团嗰种嘅特色嘅，面嘅硬度咧佢就唔会话好硬，亦都唔系腍，而咬断嗰一下就系飞到爽弹嗰个质感。而呢款面喺麦味上佢就唔算话好强，但都可以感受到嘅，就喺将住面摆落个口度嗰一下已经可以 feel 到噶啦。不过就会慢慢俾鸡汤嘅味道取代。所以吃下去的感觉就是汤的味道都是比较强的。最初吃面的面条和汤在味道上的比例大概就是5:5，之后就会慢慢变成4:6、3:7之比这么上下。而这个口味的转变我是挺喜欢的，因为它难得这一款抹茶鸡白汤是特别的，那就可以试多一点这种味道。但是面条小麦的香味又不会消失，所以两者是真的有配合到。我认为这款面条做得好。之后讲一下这两块英式烤牛肉制法的和牛。这两块和牛我认为都算不错了。肉味就不是很强的，需要咬多几啖才感受到，而咬下去的质感都是足够腍的。不过这些脂肪比较少的部位呢都是需要咬多几口才可以咬断，不过这两块牛都未至于硬，所以我认为都算是 OK。 之后讲下这些粗笋，这些粗笋的口感非常之好，够晒爽脆，而味道上它是甜甜地，就不是那种很浓郁的笋味，所以我吃下去的感觉是有少少怪怪地，但都 OK 的，并不是什么难吃的味道。之后讲下这些牛蚌丝，这些牛蚌丝在我吃的时候已经浸过汤了，完全不脆的，非常之柔软。不过吃下去牛蚌的香味都是挺强下的，变成就可以为这款面添多一份不同的味道。之后就讲下呢一只蛋，蛋白的位置就上晒色，食落去都好够味噶。而蛋黄嘅部分就争少少，唔够浓味，我觉得。所以蛋嘅部分我认为就可加可唔加。最尾讲埋呢碗 TKG， 呢碗 TKG 里面嘅蛋黄就够晒香浓啦。成碗饭捞匀之后嘅蛋香味系非常之够，而呢碗饭食落去嗰个质感都系几好嘅，我觉得。佢又有芝麻嘅脆啦。有葱的爽，而味道方面我认为都是挺好的，它的汁水应该就是用酱油开出来的，所以吃起上来除了会有蛋香味之外，还会有酱油的味道，所以无论是口感或者是味道方面，层次感都是足够，所以这一款 TKG 是好吃，不过就略嫌有点贵咯。整体来讲，这碗面我是满意，汤是不错，面条好吃，而且两者的配合度都是高，至于配料方面都是不错，没什么特别东西需要批评，反而里面还有几条菜，感觉上是挺健康的。这一间店或者这款面，我认为大家都可以来试一下，因为这个配搭真的够特别，同样地都是非常之适合打卡，而且不是只是得个样，味道方面都是有一定的水准的。加上这间店的地点真的非常之方便，新宿站南口出闸之后就不需要走出去外面的了，直接走上商场搞定。而这间店就是位于商场的七楼，如果是搭扶手电梯上去的话呢，就会途经很多女时装的店铺的，有兴趣的话还可以行街 shopping 添。今次的介绍是这么多先，喜欢这条影片就麻烦帮帮手 like comment share， 再订阅这个 channel 兼按个钟仔就最好了。多谢收看，下条片再见，拜拜。